站在秋的路口，依偎秋的怀抱，看一片落叶渲染了秋色，看一季落花擦桑了流年。冷秋、冷晨、冷霜、冷落叶，暖情、暖意、暖人、暖岁月，因为懂得一切美好，因为存在温暖相随。花不会因为你的流离来年不再盛开，人却会因为你的错过转身成为陌路。纵算水尽山穷，落叶成空，那老去的年华依旧可以风姿万种；纵算岁月朦胧，天涯西东，依然可以觅寻当年遗落的影踪。有些故事除了回忆谁也不会留，有些无奈除了沉默谁也不会说，有些东西除了自己谁也不会懂。来了，走了，去了，散了，红尘相思未尽，风起花落无声，秋依偎，一语未尽，一程昔年，往事难追忆。秋风吹黄了夏日的绿，带走的是黄叶，带来的是新生。夏去秋来，四季更起，生命的轮回，渴望心灵的相通，追忆失去的记忆，云水禅心，花开如梦。流年在时光的树上开出淡雅的花，岁月在时光在心中留下刻骨的痕。浅浅相遇，静静收藏，看着记忆的山水云烟雾绕，一见溪水，些许鸟叫，几许花开花落。最不愿说沧海了桑田，但还是静立烟花。流年去缘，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皆是过程。美与可爱，有心皆懂。如有来生，我愿泪漱一夜之灵，窥尽全秋，那一世的长情，谱一首长相思。冷了多少凄凉，卖了多少青丝，化作多少烟雨，吹散了多少世间情。落叶荒芜了谁的只言片语，秋风又扫落谁的思念情绪。我用秋的诗句埋下永久痕迹，最后一片落叶还是你。修千世才可同舟，修万世方能共济，芸芸众生里没有谁是谁的唯一，却总有人是你一生心甘情愿的迷失。遥远的记忆，江中的月影，和秋风翻起的情丝，临行的人，受心的发丝，所有的故事转眼已是千年。呵呵又离离，来来又去去，像无法自控的棋子，相望不相与，相聚不相依，这是否一场轮回的过失？前世今生的痴，问谁可以洞悉？难道此生此情，只是同舟未能共济？前世今生的痴，问谁可以洞悉？我愿把握此生，再遇来世，请求相知。来来又去去，来来又去去。能量君说，站在秋的路口，回望夏日的你，希望是一点点的累积，希望来年夏日再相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